家篮球场。什么好事啊？跟你说啊，老板，我们今天篮球比赛又赢了而且啊，隔壁班那个啦啦队女生真的超级正点的。来，给杯咖啡。谢谢老板。闷闷的，那来杯咖啡吧。心情都闷闷的了，还喝咖啡哦？咖啡虽然苦涩，加入3颗糖，就让苦涩的咖啡带回甜。咖啡。不好意思，这位是哪个吗？没有啊，你可以坐。看你的样子，你应该也是台南高职的吧？那你应该知道我是谁吧？我是这一届的篮球队长啊，而且我们今天还打一个球赛呢。你有来看吗？不然有机会的话，下次一起看嘛。你也喜欢喝咖啡啊？这里的咖啡超好喝而且啊，搭上3颗糖，这是绝配的。啊，都忘了自我介绍了。台南高中5班崔凯琳，天蝎座，恭喜，兴趣是打篮球，外号篮球旋风，你好。我是12班的陈小英。这是他们第一次相遇，是一段缘分的开始。海明，你想喝什么？老板，来杯马尾女孩好了。哦，别闹啦！老板，我还要一杯咖啡。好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读了那么久的书，以后你要做什么？不知道那你呢？我以后要做一个悬壶济世的医生啊。哦，哪有像你这么少根筋的医生啦？那不然以后你来当我的护士吧。你的咖啡。谢谢老板。马尾女孩。谢谢老板。对了，这是我新做的蛋糕，帮我试试味道。哇，蛋糕的味道好特别哦，试试看。哇，真的很好吃老板，这蛋糕叫什么名字啊？我还没想好那不然就叫马尾女孩篮球旋风好了。你真的很白痴再讲一个啦。你笑起来那么可爱，不然叫你的微笑好了。好吗？
哎，韩明，怎么了？这么匆忙？其实我最近是要准备一个惊喜给小明的。哦，什么惊喜啊？我偷偷跟你讲，你不要说出去哦。哎，不错嘛。对啊，那我还有事，我先去忙哦。下次有机会的话，我们再聊好了。加油啊！找凯明吗？没有啊。那要不要进来喝杯咖啡？好啊。老板，你知道凯明最近在忙什么啊？好久没有在这里看到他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咖啡要加3颗糖吗？为什么？第一颗为你的咖啡调味，第二颗甜蜜你的心情，第3颗嘛，老板，为什么要加第3颗糖啊？来你的咖啡。第3颗糖，为什么呢？喂，小姨，这礼拜6有空吗？我们一起出去散散步嘛。好啊。哎，小姨，你最近不是很忙吗？怎么有空约我出来啊？很忙，我最近没有很忙啊，会不会是你误会了？我误会什么？其实我最近是要准备一个惊喜给你啊。惊喜？什么惊喜啊？惊喜就是，亲爱的，爱上你，从那天起，甜蜜的很轻易，第一次遇见你，我就动心，小明我爱你。小英，自从第一次遇见你，我就喜欢上了你的微笑。那你呢？我愿意。